使用角膜机的时候呢，一定要切记这8个动作。这8个动作呢，非常的危险。我们干维修工的千万不要使用这8个动作。最后一个相当的危险，直接可以把人带走。那今天我给大家简单的来说一下这8个危险的动作。那第一个动作，我们呢使用角膜机的时候，千万不要戴这种线手套来操作角膜机。这种线手套呢，很容易被这个角膜机呢带进去。所以我们切割的时候不要戴这种手套。第二个危险动作，我们呢很多人使用角膜机的时候，为了方便把这个护罩呢直接取消了。不要护罩的情况下使用角膜机也是非常的危险。如果我们的手一旦打滑，那这个切割片就会把我们的手指切掉，削伤，非常的危险。这个护罩呢，我们一定要放在这个角膜机上。那第三个危险动作，我们很多人使用的时候呢，这个护罩它是反过来放的。如果我们这样放的时候呢，那它这个火花呢就会朝我们这里飞过来。但是很多人呢，他喜欢把这个护罩呢放到这边，这样来切割。这样切割的时候呢，那这个火花它是向外跑出去的。如果一旦发生爆片炸片的时候，这个切割片呢就会飞到我们的身上，直接是这样飞过来的，非常的危险。第四个危险动作，我们很多人呢使用角膜机、买角膜机的时候呢，他们都不做考虑。那大家看一下，我们把这个角膜机使用的时候，或者说买的时候，一定要注意这个开关。这个开关呢，在这个位置的有，那这个尾部呢有开关的也有。我们买角膜机的时候，千万不要买这种带有尾部开关的角膜机，一定呢要买这种侧部带有开关的角膜机。当发生紧急情况的时候，那我们这个呢很方便的来操作，轻轻一压，这个开关呢就被关掉了。大家看一下，如果这样打开了，我们轻轻在这位压下，那立马呢它就停止了。但是在尾部的时候呢，根本没办法来操作，这个时间呢来不及，而且呢有时候还找不到这个开关。那第5个动作也是非常的危险。我们很多人呢在使用角膜机的时候，大家看这样的时候呢，角膜机它是旋转的，旋转之后呢，很多人不管这个开关，直接把角膜机上的插头从插座上拔开了。这样呢，角膜机处于没有关开关的状态。当把这个角膜机呢借给别人，或者说别人下次使用的时候，这个开关不知道是开的还是关的。这个插头呢插到插座上的时候，这个角膜机呢立马就开始高速旋转，非常的危险。那第6个危险动作，很多人呢使用角膜机的时候都是怎么使用的？都是一把手抓住这个角膜机，那这一把手呢直接不管，他觉得这样抓住很帅，姿势呢比较有点飘，所以呢他们就喜欢单手握着角膜机。这时候呢也是非常的危险，因为角膜机呢它启动的时候转速特别的快，而且呢我们在切割的时候它有震动。我们角膜机使用的时候呢，一定要用双手来抓住角膜机。那第7个危险动作，很多人呢也是不知道的，给大家复习一下。我们角膜机切割的时候，那不要这样这个它的这个叶笼呢不要正对着一条线。那我们怎么切割？一般呢是我们切割的时候是这样切割的，我们人呢靠在这个角膜机的右侧，让这个角膜机呢在左侧，我们这样来切割。这样切割的时候呢，就算它发生爆片炸片，或者说火花飞出来的时候，也不会伤到我们人，因为我们人呢在角膜机的右侧。那第8个危险动作非常的危险，直接可以把人带走。很多人呢在这个角膜机上呢使用的切割片，除了这种切割片之外呢，还会使用这种切割片。这种切割片呢就是金刚石的切割片，这个呢稍微的还好一点。但是还有的人使用锯片，也就是我们锯木头的锯片。锯木头的锯片呢千万不能使用，锯木头的锯片非常的危险。那这个切割片呢也是非常的危险。为什么这么说？大家看一下，这个锯片是
我们角膜机上专用的锯片呢，就是画下，它要大出来这么多，大家看，大小不一样，我们放上之后呢，肯定它会有损伤。千万不要在这个角膜机上呢，我们放锯木头的锯片，这个非常的危险，已经发生了无数次的事故。把这几种危险动作呢分享给大家，希望呢大家提高警惕。今天我们就分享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观看。